你好，你叫什么名字？你好，我是吴贝贝，你呢？我叫吴玛丽。你是老师吗？我不是老师，我是学生。你好。你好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蓝美文，你呢？我叫吴玛丽。我叫吴贝贝，你是老师吗？我是老师，我是学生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你是老师吗？是，我是老师，我不是学生。你好，你是学生吗？是，我是学生。对不起，我知道了。没关系。谢谢老师，辛苦我。My name is Jasper. 我是 Jasper. I am a Filipino. 我是菲律宾人。I am a teacher. 我是老师。我有一个问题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吴玛丽。我叫海亚明。我叫蓝美文。我叫吴贝贝。谢谢。不客气，老师。这是谁的笔？这是我的笔。这是什么？这是谁 Very good， 很好。这是什么？这是一座山。Very good， 很好。现在几点？老师是2点。Good job, everyone，大家干得好。谢谢老师。